上街上去了。哎，这都小的呀。这么大的吗？差不多啊，它装了下来。快点，快数。把那花莲，花莲都数了吗？6个不对，一个。一样的大。你看多。俺就是鬼脸，你都打人就放人。打人，这越大这你还过你这。我们没有打人。